小姐，你为我们蒙不了，莫非又想让人到死去吗？真是想出门去哟，怎奈一再求恳弟弟，他总是不允。是啊，我听员外说道，可惜小姐是个女子，你若是个男的，我就帮你去了。我啥是个男的？女婿，我意料之意了。我是大惊小怪。小姐要想出门读书，怎奈员外一再不用，因此小姐郁郁中人，得了一病。这可是何时好？让我去看来。员外，小姐刚才上，你不要去惊醒了她。员外，一辈子之间，不是请过卜卦先生嘞，就一个你呢。倒也是的。卜卦先生，小姐，员外请你进去。女婿，你我要小心一点。员外，卜卦先生来了。员外在上，卜卦人施礼，请坐。谢员外。请问员外有何疑难？郑小女向往人读书，是我不用，为此犹豫争辩。彼知吉凶时候，得请先生一步。是此待我不来。员外，造化看来应该让灵儿出门读书。哦，还是让他出门的好。是啊，正他流年一马心照明，身居贵王，空有灾难。员外，还是让小姐出门的好。大行情更是大吉大利。哦，还是让他出门的好。哎呀，这怎么死的？这怎么死的？小丫头，你笑什么？你是女人应该应该你经过戏弄的母亲。弟弟，
你若叫方门子一无破绽，如今你总该答应我去了。真是无脑！为国千金，出门就养，好的路年有失体统。要读书，为不可请先生来府教导。弟弟，这一行人有名师，终有名师，怎奈你是一个女孩子，为父是我放心得下。弟弟，女儿一定要去。员外，如果不放小姐出门，小姐真的病坏了身子，是何是好？这个弟弟，女儿一定要去。应来，你一定要去，为父一力就是。弟弟，但有一件，你此去乔装男子，切不可露出破绽。3日夜门，无需说归。倘假有要事，一件家事即说归来。女儿遵命。片刻。小姑，进来有人。看他们也是淫女模样，说不定也是到死去的。臣兄请了，小弟有礼，这厢万里。请。请问仁兄，真姓大名，夫居何处？姓作明英台，上与作家村人士。哦，仁兄是规矩2、3辈。啊，
神兄本是去杭城读书，正是。小弟也去杭城访师聚友。好极好极。你们到哪里去的呀？到杭城去读书。我们也到杭城去读书啊。那巧极了。小姐，小姐好端端在家里，你替她责任。我想要是小姐能一同出来读书，那就好了。怎么灵妹也想出门读书？神兄有所不知，我家有个小姐妹，聪明伶俐神清美，吃饭就要上阵，聚妹一心相同来。我想男儿过须尽是道，女儿读书也应该。再怪我弟弟太过执，终于留下小姐妹。了在高人，了在高人。神兄泪里谁记？自动大爱催我心。男女都是无母生，女儿读书名利也该应。我最大天下男子一般呀，难得他也为女子抱不平。想追过两本一语四千少，我有意与他结为兄弟名。左仁兄，小弟有言，只是难以启齿。神兄有无见教？下山北无兄友，无弟，亦无妹，亦无弟，逾越千里来相会，得与神兄心欢喜，亦愿与你俩结拜。为子神兄可愿意？独称神兄不见气，今来记你为兄弟，从此都是有两不，小弟哪有不愿意？话虽如此，只是离途未得相走。不妨出土为香。请问左仁兄今年？小弟106岁，我今年已17岁了。有道长者为兄，幼者为弟，请上就我一杯。就我一杯。同堂同乐两不开。
说文章不专心，为什么看来看去看不停？杀在我的耳畔，想起当年真小时人，朱家村年年有庙会，村人叫我办观音。哦，只有你在下菜年，我在养。哦，夜里不必怒气生。梁相公，先生唤你。哦，夜里早的，义兄区区就来了。小姐，员外又有信来了。是不是又来催我们回去？离家何时已三载，老夫子匆匆家事待我为。如今有病盼儿归，无奈啥，自心两三杯。小弟呀，你既然难杀梁相公，倒不如跟和师母做他妹。什么应的？谢师母，应的，到此何事？弟子想拜别先生师母，即刻回去。无故就要回去。只因老夫有病，来信催归，明日一早需要登城。哦，既然是此，理该回去。师母，你还有意相告？还有没有什么？师母啊，师母啊！老师教诲恩是海，有人师母好看待，不用客气。师母啊，吵架
满腹心事却难开，应该与娃谈讲无妨。应陪原是叫上班，是
兄，你愿不愿配鸳鸯？配鸳鸯，配鸳鸯，可惜你赢的不是女武长。前面到了一条河，飘来一对大白鹅。用的箭在前面走，吃对面叫哥哥。你家相公相家父，可叹你两兄相差眼头我。既然我是眼头我，从今你莫叫我两哥哥。一心
子两兄可曾期望配？早知愚兄未婚配，今日相问为无来。昨日两兄亲未定，小弟替你做大媒。夜里替我来做媒，未知千金哪一位？就是我家小姐妹，不知两兄可惜哎。九妹今年有几岁？与我同年啊，还是双胞胎。九妹与你可相像？他平毛头上做银台，未知曾把开不开？家务做我先银财。多谢爷的来肉财。两兄花轿早来，我呀你乞巧之事。哦，蹊跷。我家来，难分开，心中相思千句话。
师母，三伯，看你心神不宁，为了何事？师母，弟子思念家乡，思念家乡，须该归去。我有一事，正要告诉于你。师母，请讲。应该与你同唱共度于山寨，他的心事你可明白？你此去是非方应该。再问你，他到底是哪？还是女精彩？年底为家国当官位，师母你为男为女好机会。他灵隐语言甚相托，托母替他做大媒，心怀就是肉酸菜。还不知夜里要去谁？三伯啊，应该原是女子吧？应该是个女的。是啊，应该是个女的。是此嘞，应该就是九妹，九妹就是应该。应该他自己做媒，自己配。既有婚呀，理应早娶就亲。你即刻禀明先生，下山放应台去吧。多谢师母，多谢师母。你是王下山高，匆匆前往。想起了在巴黎相送新郎。
妹啊，做对对，心中七彩肉烧人，乖乖细细唱起来。应来将我作家找相会，恨不得插翅飞到他帐台。小姐，梁相公快要来了。你怎知道？昨夜烛花去了上台，常言道烛花上台，喜事来。喜事，喜事，弟弟，现在你的喜事来了。就是陪在我家来，为我家女儿亲自陪。弟弟将你做生配，铁丝两月催心慰。弟弟将女儿许一岁，他就是有财有势，他手指指马为有财。弟弟，女儿不配，门当户对，真实不配。女儿不嫁，为何不嫁？女儿愿侍奉弟弟终老一生。为父忧伤，杀得你离开西夏，怎奈女大当家，为父气馁误了儿的青春。弟弟，女儿不虐。哦，你在杭州读书时节，莫非宁熙，你们小弟读书3载，做了些什么？讲。人生淡水无方，小姐在杭城读书3载，与那归期2、3不相公。 2、3百。年纪近了，形影不离。哦。18里送别长亭，小姐话。小姐话轻看诗句美。
请他进见。是。做人辈，小贼背敬。梁业者，是我为人愿意，请坐。小贼冒昧登门，望神不大人见谅。哪里哪里，梁业者像是路过而生。乃是特地朝府与神不大人问安。不过，身边也往往引来也礼。哦，让我来送。梁相公，请用座。迎新，有请弟弟。迎新妹妹，是君。梁业者远道而来，请到四方小坐片刻，道明迎待出见。哦，来，陪梁相公四方小坐。是。梁相公，请。谢人不大人。宁先，须请小姐下楼，有客相访。是。二妹，你叫小姐先来接我。是。梁兄，梁兄。弟弟。应该两三百3人前来相访，我看你还是不见的好。弟弟，我与两兄年纪近来同窗3载，远道来访，岂可不见？你是马家的人了，女儿为人已育，岂不为婚姻大事，当有父母做主？弟弟因念女儿在长亭请求许配，妩媚无偏，做事不对。与师母为媒，若孙子为聘，于理无愧。马家乃是尊严世家，发有门第。两家虽是平安，却是亲不人家。应该你好无礼，岂不知三从四德乃天经地义？你让正面本我胡作非为，不但有辱门楣，也为礼法所不容。应该为吾平生哪一件事不倚重于你？必有婚姻大事，非同儿戏。为吾一家里许马家，万难应该。
年你300有700之年，就用你一件，你要好言相劝于他，叫他另娶所女。宁信，有请梁相公。应得，不要离言外面，有失礼数。梁爷子，沈不大人。应得，借故梁爷子。梁兄，梁爷子远道而来，是老朽不能奉陪。应得，你同300乃是结拜兄妹，你要好好看待，不得怠慢。宁信，你陪四舅下去歇息。梁兄，你我在读书的时候，乃是兄弟相称。如今你已这般打扮，我还是出言的，还是在读书时间，我是女扮男装，你我应该兄弟相称。如今不妨兄妹相称。也没。梁兄，梁兄，这里不是说话之处，请到小妹思虑小入。好，梁兄，请。好，还是也没请。梁兄，你
请我长亭分手，别来可好？好，爷妹家居，相比而生。托两兄之福，夜晚好。两兄此来是路过万事得到，特地到此，一来与陈不大人问安，二来想望望你家九妹。九妹。那一日接到大郎送你归，你在家有小九妹，长亭上面住的美，与兄弟带你对门就起两兄啊，你他九妹是哪一个？就是小妹做银台。义兄知道就是爷妹啊，两三辈与做银台，前世姻缘配龙来。见他欢笑我心碎，他在此地地将我做成配。举笔作梦应欢喜，你有脸上走上眉。两兄啊，应得遇见为难事，要想明生去难开。你我之间还有什么话不能讲的？今世不妨。两兄，小妹是从比你为家，弟弟做主，已将小妹，啊，已将小妹终身。怎么样？呀，接应来，终身儿是帮出口，李大人用金手莫非他另有把婚配？大江山北非你猜。哎，不为啊，不为。他在当庭是做媒，怎能够反复无常领婚配？祖
姐言道：“弟弟作此亦将终身，难道说你家小姐已婚配？”原话作此，将小姐终身，是那哦，那他虽自知马为梁相公，梁相公，梁相公，小姐。梁兄，梁兄，
从双双来照应，我叫你观音堂上把堂拜，临别请看许久美，念着你花轿早来抬。谁知道我与两兄难成对，我弟弟晕了马家妹。我与两兄难成婚，我弟弟受了马家聘。我与两兄难成缘，我弟弟因过马家来。谁知道天长地久夫妻
兄绝不远离。你可知我为你一路上不由得爱恋。
娘儿与他生前不能夫妻配死，也要承丧我已满地秋风劲，一人相思披谁谁。两兄啊，你几时病好来看我？从前吵架几百斤。小姐，方才司君前来报信，他是梁相公。两相公，梁相公他去世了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。今朝节日有两人，马家花轿已临门，迎来啊女大当家有孤兄，你快快塑造我人心。三番如此，确儿塑造，你为何总是不理不睬？难道你还想念那200不成？想300一死，生死不能不随，还是请为吾之言，好好塑造造桥。你为何千言万语中全不信？女儿立誓不嫁人，立法家教在官位，我宁死不上马家门，不上马家又是何？与两兄生不同路上此同门，岂有此理！想为吾请你派了这门高亲，难道还颠覆了你不成？你竟敢如此放肆！你要
要问我气死你亲生老母。两兄一死把年回，老母的家深深财呀，我胸中早有此一财，生死都在两三倍。弟弟，你一定要女儿上轿。女儿就依从弟弟。意料就好。只是请弟弟依我一事。讲，弟弟逼我上轿迎，女儿有事来求恳，叫人两盏白烧灯，叫有三千紫银锭，花轿先到吴家镇，应该要背书进兄门。应该，今天是我儿玉桂之际，你再能把一束我前去几位？弟弟啥事不答应，要我上轿还不能。小姐，一把，我就依你。可有一件，你须里面凑合，外面杂吧。等几位之后，特去把一束我，好到马家交办天地。宁心，叔叔不是小姐梳妆上轿，不得有误。停下！启禀小姐，来此也是吴教镇，请小姐出轿。两兄啊，两兄，
谁知晓为大人我在逃。